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来录一个开箱视频。那我给我寄的圣诞礼物，开反了，这也太难开了吧。OK， 哇，你看这个小草都已经露出来了。哇塞，好多渣渣。来了，哇塞。哦，看一下，哦，没了。看底下好多这个渣渣，这是啥？垫的吧，我觉得会掉渣。哦，来了来了。哦，掉了。等等，是一个松塔做成的圣诞树，底下有一个木头的底座，然后你看这个就是松塔，还有个贺卡，好酷啊！我把它摆在哪？摆这吧。这有几颗，我把它粘上去。再看这个，这个是我盲盒吗？这个是什么？一个拐杖糖，可以吃的那种哦。挂在这，哇，今天倒真好，明天刚好圣诞节。然后这个是那个小野吗？还是只是这个盒子？这个盲盒是之前我们都觉得很好看，然后默默买了一大堆，然后我一个都没买。的盲盒，那默默送我的是哪一个好看？拆开看一下，我老妈猜是这个，我猜应该是矮的吧，我觉得应该是矮的。坐着的那种，试一下。要从这里吗？这是全新的吗？是要让我自己抽吗？看看是什么。哇，我猜对了。哇，这个好可爱，一个小噔噔。看这个国王身上还有一个时钟，然后它是这种做旧风格的。哇塞，谢谢猫猫，圣诞快乐，把它摆在这儿。圣诞快乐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